好，店家急了，不断的辩解说不是这么回事，但是画面拍得很清楚，就是放在洗衣篮里面运送。这种简陋的送货方式呢，其他的店家看了之后也认为是不合格，不够卫生。那么大部分的店家他们的做法，为了阻绝脏空气还有保温，至少先加装两层塑胶袋之后呢，再用保丽龙盒子里面来封箱，而这是最基本的。刚出炉的烤鸭从火炉里拿出来，烤得油亮香酥的焦黄外皮，还有香气四溢的肉汁也不断滴落。师傅快刀片下鲜嫩鸭肉，摆盘上桌。香喷喷的烤鸭想保温跟保鲜，就得先装上两层塑胶袋。大火快炒，香气四溢的烤鸭肉一样得趁热就装进塑胶袋里。装袋打结，外头还要包上塑胶袋。算一算，除了纸盘加上透明塑胶袋，外头的这个黄色外袋，再加上载货时封箱的保丽龙盒，一共三层，不但兼顾卫生保温，而且密闭封箱也能阻绝脏空气。一个盘子啊、还有炒了剩下的骨头，再这样子打包，这样子完成了。除了机车配送的烤鸭至少会有三层保护，有些店家为了方便大宗批货，也会干脆用车子载运烤鸭，层层把关，就是怕卫生问题让美食打折扣。用还用车，因为一般我看都是摩托车，才不会用到灰尘啊。批送烤鸭每个店家做法不同，但不管哪种方式，就是要避免让热食暴露在脏空气中。也许运送过程中消费者看不到，但是如果吃到的是热腾腾的，运送过程保鲜防尘起码做得比较彻底。中央新闻记者黄佩如高雄报道。